准备好了吗？好，请听题。紫罗兰这个花的花语是什么？ A 百年好合， B 永远开心， C 永恒之美。永恒之美。你怎么会这么想呢？我猜的。我只能很遗憾地通知你，你猜对了。好东西。加水。别喊三哥，咱多玩会儿不好吗？好了，别再闹，给你们扔桶里边啊！来，请听题吧。以下哪一个不是七夕的俗称？七夕、A 女儿节， B 乞巧节， C 人七日。应该，我觉得应该是跟妻子有关系的。哦，对，你说这个七夕是吧？对，人七日。前面说的女儿节和乞巧节其实也是七夕的俗称，只有这个人妻不是乞巧节。女娲据传说啊，女娲创造了世界，然后呢什么猪马牛羊啊挨个的弄，第七天弄的人，所以人的生日是这一天，人妻日。你成功了，恭喜你，蒙对了。你破坏了赛场秩序。没，我安静点。好吧，来加水。这俩人谁长得比较帅一些？哼，大自然总是这么公平公正的啊。我们仨谁长得帅一些？啊，我懂了，好了。啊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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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了。好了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好了。来，我们听题。戒指戴在中指，戴在中指的含义是什么呢？ A 结婚， B 未婚， C 单身贵族， D 恋爱中。选 D。你成功了，你是蒙的吗？对。真的啊？嗯。好吧，恭喜你，答对了。再见了。来，加一根水。待会儿你记着，水要淹过了鼻子，想着眨下眼啊。哇，其实不能再输了，是吧？前提他还不能答对。